兄弟们，如果你在蛋仔岛发现2个一模一样的蛋仔，请马上远离，他们之中可能就有一个是伪蛋。我是真的悟空，你这个冒牌货，我才是真的，你是假的。辉哥玉儿，你们说俺俩谁是真的？那肯定俺是真的，他是假的。你走开，明明俺是真的。好家伙，这不就是《西游记》里的真假美猴王的桥段吗？不过这里是蛋仔岛，根据蛋仔岛的伪蛋入侵原则，你们其中肯定有一个是伪蛋，还得是成熟期的。这伪蛋都伪到猴哥身上了，那这我们可分不清，不如把蛋仔管理员叫过来分辨一下。没错，成熟期的伪蛋。家蛋们，浪哥又让我帮保安队招人了，加入保安队这些都有机会拿的。我现在就来教你如何加入我们保安队。首先打开手机里这个，先点这里，再点这里，这里输入秀二妹子并搜索，这个就是了。点这个进来后再点这个就可以加入了，记得是秀二妹子哦。但可不好对付，且据我观察，伪蛋模仿度已来到99%。你们还是按照原著剧情找佛祖帮忙吧。我走了，拜拜。既然有关《西游记》，那佛祖肯定能看出来。走，我带你们找佛祖。据我所知，假悟空应是6耳猕猴所变，但是你们中有一只猴是由伪蛋模仿，不属于我的管辖范畴，我也难辨真假呀。我不管，佛祖你得帮帮我。还有一计，让你们的师傅念出紧箍咒，不疼的自然就是假猴。哦，有道理，师傅肯定能分清。别一口一个师傅的，那是俺师傅。停，别吵了，找师傅要紧。既然如此，为师便施展下紧箍咒吧。好的，乖乖，既然你们都有所反应，那我便已知晓你们2个应该都是我的徒弟。唐长老，怎么感觉你也不靠谱呀？既然分辨不出来真假，而且这2泼猴都在我紧箍咒的掌控之中，不如就随我一同前往西天取经吧。取得真经，可与你2人平分，岂不美哉？这伪蛋都能去取经？辉哥，你要这么说，那我感觉咱俩也能去取经。这伪蛋还可以模仿悟空的本领，金箍棒、筋斗云、72般变化都有，咱俩可不会呀。不会那咱就学呗，跟我来。众所周知，猴哥是从石头里蹦出来的。看这些碎石头，难不成？没错，这里就是猴哥出师的地方，花果山。哎呦啊，这地方都让你找到了，那咱们岂不是也能顺着悟空的出生路线，拜师菩提老祖，学得悟空的功夫？那当然啦，如果没记错的话，咱们的起点是水帘洞。没记错，走，咱们出发。花果山福地，水帘洞洞天，看来就是这儿。那咱们再跨过一片汪洋，就能找到菩提老祖啦。灵台方寸山，弦月三星洞，菩提老祖就在里面啦。欢迎前来拜师学艺。冲啊！瞧好了，玉儿，看我的腾云驾雾之术。切，我也会，我还会筋斗云呢。取经之路另有危险，得有把趁手的武器呀。你是说金箍棒？没错，跟我来。我们是龙宫取金箍棒。这武器也有了，咱们终于可以去取经了。师傅，我们也要去取经。好呀，人多力量大，你们既然也想去，贫僧我照单全收，我们的队伍越来越壮大了。太好了，谢谢师傅。没想到还有自己送上门的，
我们伟大的队伍要越来越壮大了。我是真的，你才是假的。我是真的，你才是假的。我是真的，你才是假的。我是真的，我是真的，我是真的。我了个的，真假美猴王！哎，这怎么还打起来了？冷静冷静，各位冷静！喂！哼哼，这下你们几位可以好好说话了吧？说吧，怎么回事？你们保安队来的正好，你们来给评评理，看看我们谁才是真正的齐天大圣。首先就得把你排除，人家齐天大圣是猴，不是猩猩。看吧，我就说他一眼假吧，他还非得狡辩。滚出去！你这个机械猴更是一眼假。这位的装扮倒是对了，可你的脸为什么偏黑啊？因为我是黑神话悟空。你也滚出去！人家是黑神话，不是黑。另外，你是来干什么的？你们都不是一个物种吧？我也没说我是猴呀，我是白龙马，是来帮我大师兄的。这样，你明明是头驴，好吧？浪哥，快看这位！我天儿，这新姑，这眼神儿，这装扮，是他，就是他，我们的大圣就是他。俺老孙来也！浪哥，我也看出来了，他就是今天新出的盲盒皮肤齐天大圣，好帅呀！不错，确实帅呀，我也想要。那个小队长，这份事件就交给你了。啊，你干什么去，浪哥？嘿嘿，那当然是抽皮肤啦！这么帅的大圣皮肤，必须我也穿上啊！我走了，拜拜。来吧，兄弟们，这次大圣盲盒是扎气球模式，有4内必得。哦，哼哼。刚一送的限时蛋币，大家还留着了吧？必须的！哎，现在就可以用上了，不花1分钱，咱们直接抽大圣。第1发，第2发，第3发，第4发，第5发，第6发。警告！你的限时蛋币已花光。坏了，该花自己的蛋币了。第7发，给我中吧！不可能！啊，我的蛋币呀！来，继续。第8发，直面天命来了！来，今日我齐天大圣就翻了你天庭！俺老孙来也！家人们，浪哥我以后也是齐天大圣孙悟空了，我也要重走西游，降妖除魔。走，带你们看看大圣的战斗力。呆，妖怪哪里跑？定身术，再吃我几棒子！哈哈，兄弟们，穿上这身皮肤，还有这打击手感，真是没对手吧？长按旋风棍，我打！斩妖除魔，毫无压力呀！胡天儿，别偷袭我！哪里来的小子？看你这打扮，还真以为自己是齐天大圣。到此为止了。小的们，给我把他捉来献给大王！俺老孙来也！这是真正的齐天大圣！我勒个兜，兄弟们，这齐天大圣真他帅呀！技能也升级了，这一排的技能，咱们挨个试试啊！飓风破力，这样哟，不错。第2个技能，蓄力乱点天宫。哇塞，连招可以！第3个技能，蓄力龙卷苍穹，领教下俺老孙的本事吧！我的个娘哎，一个比一个炫酷厉害！最后一个技能，横扫千军，是俺老孙赢了！哇，真的就是横扫一大片啊，帅！好啦，技能已经熟悉了，那么接下来请欣赏我齐天大圣大闹天宫吧！诸位，果敢时间，你们全部一起上吧！
哼，最终 BOSS 是一只破骨龙，就你也敢应战我齐天大圣？领教下俺老孙的本事吧！10%的血量，先吃我一棒，然后你给我嘎！啊，すごい。